嗨，Hi, 大家好！今天我们要来学习一个小故事。我爱下雪天，我最喜欢下雪天了。每次听天气预报说要下雪，我就会兴奋的睡不着觉。昨天晚上。 天气预报说今天要下大雪，我一大早就醒了，赶紧拉开窗帘往外看，果然外面白茫茫一片，雪还在慢悠悠的飘着。我兴奋的像个孩子，赶紧穿上厚衣服。 出门踩在雪地上，发出咯吱咯吱的声音，特别有意思。路上行人不多，大家都把自己裹得严严实实的。我看到几个小朋友在堆雪人，玩的不亦乐乎，忍不住我也。 抓了一把雪，捏成雪球，扔向路边的树。啪的一声，雪球碎了一地。走到公园，眼前的景色美得让我惊叹。树枝上挂满了雪，像披上了白色的外衣。 湖面结了薄冰，上面落了一层雪，白的耀眼。我拿出手机拍了好几张照片，发到朋友圈里炫耀。中午和朋友约着出去吃饭，一进饭馆，暖气扑面而来。 舒服极了，我们点了热气腾腾的火锅，边吃边聊，不时看看窗外的雪景，感觉真是惬意。晚上回家，雪已经停了，但地上积了厚厚的一层。我踩着雪，听着脚下。 发出的声音，心里美滋滋的。躺在床上，我想着明天又是一个雪天，心里充满期待。虽然知道雪天路滑，出行不便，但我还是忍不住喜欢。在我眼里，雪把世界。 变得那么安静、纯洁、啊，仿佛所有烦恼都被雪覆盖了。真希望雪天多来几次啊！好，接下来我们学习重点词汇。我爱下雪天，我最喜欢下雪天了。 我最喜欢下雪天了。下雪，下雪，下雪天，下雪天。每次听天气预报说要下雪，每次听天气预报说。 要下雪，天气预报，天气预报，预报，预报，要下雪，要下雪，我就会兴奋的睡不着觉，我就会。 兴奋的睡不着觉，就会就会兴奋兴奋睡不着觉睡不着觉。昨天晚上，昨天晚上天气预报说。 今天要下大雪。天气预报说今天要下大雪。天气预报，天气预报。我一大早就醒了。我一大早就醒了。一大早。 一大早醒了醒了，赶紧拉开窗帘往外看，赶紧拉开窗帘往外看，赶紧赶紧拉开窗帘，拉开窗帘。 拉开，拉开窗帘，窗帘往外看，往外看，果然外面白茫茫一片。果然，外面白茫茫一片。果然。 果然，外面，外面白茫茫一片，白茫茫一片，白茫茫，白茫茫，雪还在慢悠悠的飘着，雪还在慢悠悠的飘着。 慢悠悠的，慢悠悠的飘着，飘着。我兴奋的像个孩子，我兴奋的像个孩子，像个孩子，像个孩子。赶紧穿上厚衣服，出门。 赶紧穿上厚衣服出门，厚衣服，厚衣服出门，出门，踩在雪地上，踩在雪地上，踩，踩雪地上。 雪地上发出咯吱咯,咯吱的声音，发出咯吱咯吱的声音，发出发出咯吱咯吱，咯吱咯吱声，声音声音特别有意思。 特别有意思，有意思，有意思。路上行人不多，路上行人不多，路上，路上行人，行人，大家都把自己裹得严严实实的。 大家都把自己裹得严严实实的，裹严实，裹严实，严严实实，严实实严实实。我看到几个小朋友在堆雪人，我看到几个小朋友。 在堆雪人，堆雪人，堆雪人，雪人，雪人，雪人玩的不亦乐乎，玩的不亦乐乎，不亦乐乎，不亦乐乎，忍不住我也。 抓了一把雪，忍不住，我也抓了一把雪，忍不住，忍不住，抓了，抓了一把雪，一把雪，捏成雪球，扔向路边的树。 捏成雪球，扔向路边的树。捏成，捏成雪球，雪球扔向，扔向路边的，路边的树，树。 啪的一声，雪球碎了一地。啪的一声，雪球碎了一地。啪的一声，啪的一声，碎了一地，碎了一地。走到公园，走到公园。 公园，公园，眼前的景色美得让我惊叹。眼前的景色美得让我惊叹。眼前，眼前，景色，景色，惊叹，惊叹。 让人惊叹，让人惊叹。树枝上挂满了雪，树枝上挂满了雪，树枝，树枝挂满了，挂满了雪，雪像披上了。 白色的外衣，像披上了白色的外衣，披上了，披上了白色的，白色的外衣，外衣。湖面结了薄冰，湖面结了薄冰。 湖面，湖面结了冰，结了冰，薄冰，薄冰，上面落了一层雪，上面落了一层雪，落了一层雪，落了一层雪。 落下来，落下来，一层雪，一层雪，白的耀眼，白的耀眼，耀眼，耀眼。我拿出手机拍了好几张照片，我。 拿出手机拍了好几张照片。拿出手机，拿出手机，拍照，拍照，照片，照片，几张照片，几张照片，照片发到朋友圈里。 炫耀，发到朋友圈里炫耀，发到发到朋友圈，朋友圈炫耀炫耀。中午和朋友约着出去吃饭，中午和朋友。 约着出去吃饭，约着，约着。一进饭馆，暖气扑面而来。一进饭馆，暖气扑面而来。饭馆，饭馆。一进饭馆，一进饭馆。 暖气，暖气扑面而来，扑面而来，舒服极了，舒服极了，舒服，舒服极了，极了。我们点了热气腾腾的火锅。 我们点了热气腾腾的火锅，点了火锅，点了火锅，热气腾腾，热气腾腾，热气，热气，火锅，火锅，边吃边聊，不时。 看看窗外的雪景，边吃边聊，不时看看窗外的雪景，不时不时窗外窗外雪景雪景，感觉真是惬意，感觉。 真是惬意，惬意，惬意。晚上回家，雪已经停了。晚上回家，雪已经停了，停了，停了。但地上积了厚厚的一层，但地上积了。 厚厚的一层，地上，地上积雪，积雪积累，积累厚厚的，厚厚的一层雪，一层雪，我。 踩着雪，我踩着雪，踩着雪，踩着雪，听着脚下发出的声音，听着脚下发出的声音，脚下，脚下，心里美滋滋的。 心里美滋滋的，美滋滋的，美滋滋的，躺在床上，躺在床上，躺着，躺着。我想着明天又是一个雪天，我想着明天又是一个雪天。 雪天，雪天，心里充满期待，心里充满期待，充满期待，充满期待，期待，期待。期待虽然知道雪天路滑，虽然知道雪天路滑。 雪天路滑，雪天路滑，路滑，路滑，出行不便，出行不便，出行，出行不便，不便，但我还是忍不住喜欢。 但我还是忍不住喜欢，忍不住，忍不住。在我眼里，雪把世界变得那么安静、纯洁。在我眼里，雪把世界变得那么安静、纯洁。世界，世界，安静。 安静，纯洁，纯洁，仿佛所有烦恼都被雪覆盖了。仿佛所有烦恼都被雪覆盖了。仿佛，仿佛所有所有烦恼。 烦恼，覆盖，覆盖。真希望雪天多来几次啊！真希望雪天多来几次啊！多来几次，多来几次。好的，接下来我们再听一遍这个小故事，看你。 能不能听懂？我最喜欢下雪天了。每次听天气预报说要下雪，我就会兴奋的睡不着觉。昨天晚上天气预报说今天要下大雪，我一大早就醒了。 赶紧拉开窗帘往外看，果然外面白茫茫一片，雪还在慢悠悠地飘着。我兴奋得像个孩子，赶紧穿上厚衣服出门，踩在雪地上，发出咯吱咯吱的声音，特别有意思。 路上行人不多，大家都把自己裹得严严实实的。我看到几个小朋友在堆雪人，玩得不亦乐乎。忍不住，我也抓了一把雪，捏成雪球，扔向路边的树，啪的一声。 雪球碎了一地。走到公园，眼前的景色美得让我惊叹。树枝上挂满了雪，像披上了白色的外衣。湖面结了薄冰，上面落了一层雪，白的耀眼。 我拿出手机，拍了好几张照片，发到朋友圈里炫耀。中午和朋友约着出去吃饭，一进饭馆，暖气扑面而来，舒服极了。我们点了热气腾腾的火锅，边吃边聊。 不时看看窗外的雪景，感觉真是惬意。晚上回家，雪已经停了，但地上积了厚厚的一层。我踩着雪，听着脚下发出的声音，心里美滋滋的。躺在床上，我想着明天。 又是一个雪天，心里充满期待。虽然知道雪天路滑，出行不便，但我还是忍不住喜欢。在我眼里，雪把世界变得那么安静、纯洁，仿佛所有烦恼都被雪覆盖了。 真希望雪天多来几次啊！